你求我呀！我懂了，是这样吗？ 附加条件，怎么还有条件？这么事儿，说。以后乔正天要是来医馆烦我，你就给我挡着他。这个好说，我穆星辰从小到大打架就没输过，他打架厉害吗？瞧你没出息的样儿。 也没让你打架，只是他以后要是来医馆烦我，你帮我挡着就行了。看来他肯定是喜欢上我了，我得躲着点，万一他是毒妇就麻烦了。哎，能不能行嘛？没问题，成交。 都输了，嗯。这什么呀？感冒药啊，生病了就得吃药。 你忘了我有青囊素，还吃什么药啊？对哦。嗯，给我吧。我来这儿不就是为了学习吃西药，也是一部分。我尝尝这药有什么味儿的。 这个，嗯，亲，得跟着水喝。你不早说，慢点儿。 来这荒郊野岭干什么呀？这你就不懂了吧？这才是研究植物的好地方。这里树的症状应该跟你们那儿的差不多，先看看，回头再想办法医治。怎么那么多尸骨？ 症状跟你们那边一样吗？挺像，看来是同一种病。我爹还想在这建药厂呢，看来是有风险啊，我得赶紧回去跟他说一声。好，那你先回去吧，我再查一查。 说个事儿，干嘛搞那么神秘？总得好好说去。你听我说完。我听乔振天说呀，那天晚上穆星辰进你屋，偷偷亲你了。什么？我告诉你啊，穆星辰这个卑鄙无耻下流的人，你赶快把他给我赶出去。
嗯，兽医他竟然敢骗我！他回来之后，我绝对不会让他好过的。 过去，过去，过去。你怎么了？我的腿。腿疼？那你家住哪儿？我送你回去。 没事吧？没事。我的腿，我的腿好了，谢谢你。 上次去叶家提亲那事儿怎么样了？聘礼都送到了吗？没见到，叶秋实不在家。不是明明跟他说好了要去提亲的吗？怎么又不在家了？他根本就不想跟我们乔家联姻。岂有此理！你是警察局长，心思多放在工作上，整日沉溺儿女私情，有什么出息？ 听见没有？听见了。哎，哎，齐飞，嗯，你去牢里给我找到那个祝小山，然后告诉他，我有一个让他戴罪立功的机会，看他珍不珍惜。 你喝水。你的眼睛怎么了？是我妈去世那年瞎的，已经很久看不见东西了。那你家里还有其他人吗？我还有一个哥哥，不过他进监狱了，现在就我一个人生活。那我给你看看眼睛吧。嗯。 我家穷，没钱治眼睛。你今天帮我把腿治好，都不知道怎么报答你。这个你不用担心，我免费看病，但也要分人。我给你看看。
不是太严重，还有的治。这样吧，我今天是没有办法给你治眼睛了，我先回一趟医馆，拿些草药过来，你按时吃，然后我再过来给你治眼睛。谢谢你，真是恭喜大哥了，乔振天终于把你放出来了，咱们俩今天可得好好的喝点。喝个屁！ 咱们要不抓住那小子呀，乔振天还得让我回去。哎哎，大哥，大哥，你看，那小子在这儿呢。兄弟们，抓住他！是是。 站住！别跑！嘿，别跑！我就想找你看看病。臭小子，阿牛，赶紧去找一下乔振天，就说我们发现他了。这医馆这么忙，又找不到兽医了，不知道跑哪玩去了。要不我带你去找他？山里这么大，怎么找啊？ 有我无所不能、聪明机智的小机灵，肯定能找到他的。忙着呢！哎哎，别动！别动！起来！起来！人呢？没跑吧？放心吧，那小子已经被我赶到山顶上去了，我这就带人把他给做了。 这丫头怎么来了？还挺厉害，坏了，她怎么来了？她来正好啊！我一箭双雕，我让你东木星辰，又没让你动夜云长，要是夜云长少一个汗毛，我就废了。嘿嘿，大哥，这个好办，我去把木星辰给做了，你来个英雄救美，怎么样？这招不错，走，走。 云长，啊，不是你怎么来了？你来干嘛？啊，小精灵让我来的。喂，哎，行了，小精灵，赶紧走，赶紧走，赶紧走。嗯，哎，你去哪儿啊？轻点儿，别问了，跟我走就是了，这儿不安全，快点，快点。哎哎哎，慢点，乔局长，还敢说对云长没有意思？ 居然还特意选了！哎，别！还没到你出手的时候，那你还不快去？得了，兄弟们，除了警察老爷，都跟我来！是是。走。站住！站住！站住！别跑！跑不动了！快点，快追！站住！别跑了！站住！站住！ 哪这么跑啊？不是你们到底要干什么呀？哎呦，这小妹妹长得挺好看的。别怕，我先告诉你啊，你们谁要是动她，我就弄死谁。<笑>那我们就动你。什么事儿？干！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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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 你们干嘛呢？ 警察，兄弟们，赶快起来，行，跑啊！吴先生，哎，呦呦呦呦呦！
让他们给跑了。云长，云长，你没事吧？我就真掉到下面去了，快救他呀，快点儿！深不见底啊，怕是找不到了。不可能，不可能。这次云儿被救回来，多亏了震天，感激不尽啊。震天是警察局局长，这是他分内的事情，谈不上感激。哎呀，我们家云长这次让你们费心了，找机会啊，我们一定好好谢谢你们。对对对对，夫人真是太客气了，我和叶会长啊是多年的好朋友，这些客气话就不用说了。叶兄不是想建药厂吗？对，批文我给你带来了，字也帮你签了，那块地呀、啊、就是你的了。哎，为了让你建成这个药厂，我把我们家祖坟都给迁走了。好啊，乔厅长的大恩大德无以为报啊。哎呦，叶兄，你之前也帮了我不少忙。行，那时候不早了，兄弟就先告辞了。好好，我送你，请请请。好，请。穆大夫，寿衣，你没死啊？可把大小姐给急坏了。她没事吧？她没事，她被乔春天给救了。走，我带你过去找她吧。不用了，她没事就好，我走了。你到
倒是多派点手下去找啊。急什么？来，喝口茶压压惊。喝什么茶呀？这都这么久了还没消息呢。我手下一直在找着呢，一有消息马上通知你。那你也去呀，你干坐在这有什么用啊？小水，小水，哥，哥，哎，看看哥给你买什么好吃的了啊！你怎么回来了？我当然是表现好啊，提前释放了呀！太好了，哥，你以后千万别做那些伤天害理的事儿了。哎，我不爱听了啊！什么伤天害理的事儿啊？我是你哥，你都不知道，我上街的时候腿都不小心被车撞断了。哥哥，快让我看看哪条腿啊！已经没事了，哥，你看，没事了。多亏有一位神医帮我治好了腿。什么？神医？嗯。什么神医？哪儿来的神医啊？他说他是夜市医馆的，还说要免费帮我治眼睛。啊，对，这桌子上的药全是他送来的，跟我说只要我按时吃，我的眼睛一定能好。夜市医馆。男的女的？一个男医生。你庸医出来，你庸医给我出来，让开，都走。你们这儿的女庸医呢？叫出来。楚大夫正在忙，怎么了？忙什么忙？把我大姨妈给我看坏了，给我叫出来。怎么了？别把他叫出来，他叫出来。看你往哪儿跑，你看看，你看看。给我大姨妈治成什么样了？腿都烂了！你看看这腿，给你治的。哎呦，干嘛？你想害死我呀？轻点啊！眼睛上次只是一个小口子，怎么变严重了？我告诉你，我大姨妈要是有个三长两短，我跟你们没完！对，治不好把你爹给砸了，听见没有？这一看就是感染了，你们肯定没有及时上药。我不管，就是你们给治坏的。对，就是你们给治坏的。没错。兽医，你回来了，你没事吧？嗯。你这个人也真是的，明明都到我家了，还躲着我啊！手没事吧？这么快就好了？这样疼吗？这样呢？啊？不疼。什么眼神？你掉下悬崖了，是怎么上来的？哎呀，现在想想我都觉得可怕。就在我掉下悬崖之后，千钧一发之际，有一棵树把我给拖住了，然后我就爬上来了。你该不会是串通那些劫匪，在给我演戏吧？你这人内心怎么这么黑暗呢？我跟你演戏有什么用啊？我看你啊，就是想让我觉得我是欠你的，让我报答你。行，那下次再遇到采花大盗的时候，我不管，让他们尽管的采，我就负责在旁边观摩。你敢？那我再问你，那次我中毒了，你是不是趁机偷亲我了？叶云长啊，叶云长，我像是那样的人吗？是啊，
你就是啊，你就是那样的人啊。不讲道理是吧？云城，外面有位病人病得很严重，家属也闹起来了，我已经安排进手术室了，你快过去看看吧。翠花，我的腿呀！医生马上就来了，坚持一下。马上就来了啊！再坚持一下啊！来来来，来来，快点看看呢，医生。到底怎么样，医生？慢点啊！到底怎么样啊？啊！这腿已经坏死了，必须截肢。截肢？锯腿？锯腿？你治不好就说治不好，还要把我大姨妈腿给锯了？亏你说得出口！我告诉你啊！这腿要是再治不好，我把你这医馆给你砸了。对，就是这么重要的。到底，你们必须负责，负责，负责到底。别吵了，家属们都先出去一下吧。你们放心，我们一定会治好老太太的。翠花，大姨妈，我们在呢，你放心啊，我们在呢。他们要是治不好，我给他们好看啊。我们在啊，你坚持一下，我们在啊。先出去了啊。放心，一定要他们治好。云城，你也看到了，这老太太腿上本来就有痈疽，加上又被猪咬掉一半痈疽，才导致发炎化脓的。他们又不及时换药，才变成现在这个样子。用千能术救他，会暴露我的身份。还是看看他们俩怎么治，也顺便学一下凡间的医术。腿已经坏死了，必须得截肢，要不然会有生命危险。家属不让截肢，只能保守治疗。要不，我们先用一些去腐生津的外用药，再内服一些驱风消毒的草药，兴许能够保命呢。家属他们懂什么？我们不能因为家属的无知让老太太受罪。再说了，如果药物不起效果，老太太要是死了，他们估计会闹得更严重。保命重要，我建议还是截肢吧。我看她的骨头还没有完全变黑，要不然这样，先用西医的办法把腐肉切除，再用中医敷上消炎生津的草药，中西医结合，家属也容易接受。我觉得可以啊。咱们开始吧。对呀，怎么样了？手术很成功，放心吧。那腿还在不？没锯腿，只是切掉了腐肉而已。放心吧，病人现在很安全，已经转到病房去休息了。你们可以去看看他，但是安静一点。我可告诉你们啊，是你们说一定能治好，我才让你们治的。要是你们治完了，我大姨妈的腿还是不好，你们这医馆真别想开了。对，如果腿治不好的话，就把你医馆给砸了。就是，走，坐那儿，咱们看看去。走，走。你说我们辛辛苦苦做手术，一句感激的话都没有，他们还威胁我们。现在顾不上跟他们置气了，最重要的是要给老太太找消炎药。医馆里面的消炎药已经不多了，撑不了几天的。这个我来弄吧，用三七、重楼、独定干、蓖麻结、麝香、冰片、血结几味药做的消炎药也很好使。那可就交给你了，我老太太重要，不然她的腿就保不住了。要不让兽医陪你去吧？啊？大黄，哎，我觉得穆星辰那个小子很可疑。你赶紧帮我查一下他的底细。
是老爷。哎，你干嘛？不柔会严重的。就是有点冷。啊，冷啊？那我不冷，我的衣服给你。谢谢。你跟云长在一起，怎么老吵架呀？因为他总找我麻烦。那说不定是他喜欢你呢。女人喜欢一个男人的时候，就是喜欢找他麻烦。得了吧，还喜欢我？他不把我撵回去就不错了。怎么会呢？你这么好。怎么会有这种呼风？不知道啊，一会儿等雨停了抓一只回去。老爷，嗯，通过长期认真的仔细调查呢，我发现这个木星辰啊，他就是个疯疯癫癫的兽医。他除了会画什么什么什么长牙的花、长脚的草、花里胡哨的大蜜蜂，还有个咬人的虫来防贼，他要留在咱们医馆啊，早晚得出事儿。行了，我知道了。专药。好。你把开方给我看一下。这是我。你们总算回来了，弄到药了吗？弄到了。而且你说巧不巧，卖药的那个老头就是大黄的父亲。啊？给你专药了。是吗？我爹他回来了。对，哎，我好几个月都没见他了，我回去看看。哎，你不用去了，他说他明天就得走。嗯，啊，老太太怎么样了？老太太已经好多了，就是消炎药刚好用完了，你们回来的正正好。你看这里，哦，抬脚。知道了，这个药不够了。慢点，我待会去换。这些都记住了。你们不用扶我，好好好，我自己来，我自己来啊。我的腿好了，我的腿好了，我的腿全好了。哎呦，谢谢你们啊，太好了，您的腿好了。阿瑶，我们的中西医合并治疗法起效果了。
这次要多亏星辰啊，要不是他陪我去采药，都不知道什么时候能救好老太太呢。没有，主要是云长手术做得好，你药调得好，我只是帮你们打打下手。哦哟，现在都会谦虚了啊，不得了啊。云长，你怎么来了？还不是来看你啊。见面就吵架，烦死了！叶大夫，朱大夫，翠花，来，叶大夫，拿着，你们拿着啊！我大姨妈能好得这么快，是啊，多亏了你们了。哎呦，是啊，没想到你们还真有两下子。以后啊，我让我们村所有人都来你们医馆看病。对，都来看病。行了，赶紧扶老太太回去休息吧啊！谢谢你们，谢谢。慢走啊，谢谢啊，好好休息。哎，好，慢走啊，慢走，谢谢，慢走，慢走，好好休息啊，慢点啊，谢谢啊，好，谢谢，谢谢啊。云长，这可是你回来的第一面锦旗，我来把它挂起来吧。我来。哎，我来吧。我来，我来，我来。我来，我来，我来，我来。你是客人吗？我来，我就要来。我来。放手！